前两天说了想放点鱼苗，现在买回来了。这是弹脚鱼，100尾。这里它本来就是有弹脚鱼的种群的，所以呢，放在这里呢是没有什么影响的。但是它也不能盲目的放生，也就放点种苗，让它快点恢复一下。有那种群吧，以前很钓鱼的这里，现在一条都没有。看看质量怎么样？好小一条哦！活力还不错，就是比较小，也有一点死。想放在这里水量，让它适应一下这里温度先。温度不适应的话，也很容易应激反应。倒过来看看，质量怎么样？质量还不错哦，只看到一条出问题的，其他都是挺好的。数目是100条，也不知道准不准，没这个时间数它了，放下去吧。一起来，走吧。在这里安家乐业，快快长大，快快繁殖，一条变2条，2条变一群。